手游酷玩。今天考试，大家答题一定要仔细的看好题目啊。好的。现在我开始发卷子了。拿到卷子的同学好好的看题目。时间到了，大家开始交卷子吧。下午。老师都说了多少次了，考试要用心看题目。蔡问，你怎么就不用心呢？老师，我考试的时候已经很用心了。那你的判断题为什么所有的答案都是对呀？标题后面写着答错一题扣两分，所以我只能都选对啊。全对的判断题，喜欢记得点击订阅哦。